厌烦内卷，只想摸鱼躺平，坐等退休。年轻人在上班和上学之间选择了上香。这一代年轻人怎么如此焦虑迷茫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苏，这位是钱静老师。Hello， 大家好，我是钱静，是一名入职11年的大学教师。上一期我有和钱老师聊到这个硕博生的就业问题嘛，但由于时长问题，没有深入的展开聊聊。那今天就想来跟钱老师聊聊，现在大学生的就业形势真的这么差吗？该如何治愈年轻人的焦虑和迷茫呢？最近我跟身边同学聊天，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可能都在会吐槽感叹，就是说，哎，现在什么红利都没有了，房地产红利没了，金融的红利也没了，互联网的红利也快消失了。年轻人求职就感觉自己一身稚气，意气风发，出校园就会被打压。就你怎么样看待这样的现象？首先，年轻人都是很难的，我就觉得各界年轻人都难。当然了，你和社会的所谓的上行下行，或者是它的发展速度的快慢之间，肯定还是有非常大的关系的。从我自己的感觉的话，我做了这么多年，我在商学院里边，所谓的说上班、说职场、说领导力这些东西，其实是不讨好的。但是最近一两年，我做了自媒体以后，因为我一直在研究职场，在做职场。我前两年还跟朋友聊，就是前两年我跟那个道长去聊天，我就忽然跟他说，我说我都有点累。这么多年我都觉得我的专业不是所谓的时髦专业，讨好大众的专业。终于有一天，有好多人各个的媒体来找我说，钱老师你快来我们这儿啊，做做播客，做做这，做做那，然后跟我们聊聊职场吧。就是一个人你一直坚持着做你这个也不知道是不是时髦的东西，然后你把它做好，某一天就会发现，哦，你这个东西也挺时髦的。对，您是建议就不管我们选择什么东西，可能就是好好的去做，未来某一天可能就会有这个机会会到来吗？自媒体都会告诉我们选择大于努力，但是我的感觉是，作为普通人，所谓的选择也很局限，因为人的选择是根据自己的认知。对，我之所以是普通人，我的认知肯定不是那些我接触不到的人，就是一个普通人的认知。那人怎么能够说做好选择呢？他不是一锤子坐在家里，好，终于某一天我看准一个什么东西，一击致命，我就成了。不是的，而是你一直在做的过程中，跟事情充分的接触，然后才会知道所谓什么叫做好选择。或者说，就像我刚才举的我自己的例子，我就是等嘛。老师，现在就网上有很多那种推送，就现在年轻人都在上班跟上学之间选择上香，就是感觉生活好像没有什么意义，自己努力也没有什么结果，所以就会选择拜佛上香。你怎么样看待这样的现象？挺好的，就是有一个念想，有个奔头，总是一个好事儿。同时我给大家推荐另外一个地点，就是雍和宫那么多人，要不咱去上个公园。我觉得年轻人应该上公园去看看，首先免费，一分钱不要。第二个是你也不用花钱，里边没有什么商业，你会学会各种的这个奇门遁甲，然后各种拍打。同时你会看到，就是人有来处也有去处，你会看到真真正正的精气神儿，就是那个老年人退休的老大爷真的是非常有精气神儿啊，就是很有奔头。是，老师有时候很丧的时候，我之前就拍过专门拍过北京公园的大爷，对，我觉得他们比我们20多岁有活力多了。对，比如以前啊，可能研究生学历还没那么多的时候，可能本科毕业也能找到还不错的工作，但现在到处都是这个硕士生，他们可能就很难找到自己所期待的岗位。比如以前都觉得研究生毕业做个白领，那现在可能确实没有那么多岗位，有去开民宿的呀，有去咖啡厅的呀，就换成了这样的一些服务类的这样的工作。大学生应该怎么样面对这样的情况呢？我觉得这样的工作很好，同时我也不觉得它简单。我有一个群，就是都是那种非常大佬的大哥，这些哥哥们好多都是从非常底层做起来的。你能成的人都是有一些特质的，你就是能把简单的事情做好，同时有脑子，知道哪些地方有商机有余地，然后有的做做早餐店了，然后连夜宵一起去做了，就那么扛着苦过来的。各行各业都有去想办法的，我觉得这是一个自己终极人生观的问题。有的人就是觉得，哎呀，我混一天就是一天，这也是一个过法儿。但是我觉得当我们选择这样去过的时候，就不要去愤愤不平，觉得别人因为没有混拿到东西了就生气委屈。这种感觉不是说对社会不好，是对自己不好，会伤害健康的。你可能就是要接受你的选择给你带来的，接受选择带来的一切。也有。老师，那您觉得就是学校跟职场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就是从学生到成为一个靠谱的职场需要完成哪一些转变呢？首先是一个态度的转变。我们在学校的时候，基本上好多时候不管意识到没意识到，
我们的态度是一元思维，你不管是 GPA 高，还是你当了一些学生的干部，还是你在学校里叱咤风云，它是有一个统一的标准的。但是你去往职场上去看的时候，什么叫做好，什么叫做坏，职场里边各种各样的东西都会呈现 五花八门五彩斑斓的黑，都会有，就是我们的接纳范围在职场的时候可能要更宽广的。职场里边讲究一个词叫做 professional， 专业。专业其实就是收敛情绪，我们研究里边有一个词叫情绪劳动，就意思是我在上班的时候，我的劳动不仅仅是体力上的，还是情绪上面。什么叫情绪劳动？就是不是我本真的情绪，我今天需要去付出额外的情绪。但有时候不会觉得这样收敛情绪很压抑自己的本性？那对啊，去上班就是压抑本性。我坚信没有一个年轻人不想有那种光荣和梦想，不然的话就不会有在这种各大的这个音乐节上面哭得像个孩子一样。所以我鼓励年轻人不要光在音乐节上哭得像个孩子，我们要在日常平凡的一点一滴里边去成就自己的光荣和梦想，有自己未来的想法。你就 picture 一下，想一下我未来五年十年我的理想的工作状态或者生活状态是什么。比如说我想住一房子，他房租得8000一个月是吧，那我算算我得挣多少钱。然后呢，不要到求职的那一刻才打开求职的网站和各种 app， 你就打开各种 app 看，哟，这这么点，这给这么点钱还这么高要求啊，你就彼此之间就聊那个，你聊熟了以后，你就对行业和岗位有认知了，你就知道什么样的岗位它是做几年以后是做到什么程度是能拿到一个钱数的。有的岗位这辈子你也拿不到你那个钱数，不要等上了班进去以后再在那儿郁郁不得志。对，我其实有时候打开求职软件也能够给迷茫的人一些立目标的一些选择，就是你可以先，如果你真的不知道要做什么，你可以去看一下。我以前就是会打开求职软件看一下，他要求这个什么什么技能，对，要求英语要怎么样，要求什么，哪些是我还不够的，我就会照他们去提高，就有了短期的目标。然后我经常有一个办法教给年轻人，叫简历管理法，就是你 picture 出来你五年十年以后的生活以后，然后你想想你当时可能做哪些工作，然后呢给未来配得上那个工作的你自己本人写一个简历，你再给自己现在写个简历，未来那个简历减去现在的简历，就是你能够折腾的写在简历上面的东西，这个就是你真实在为自己付出。当然中间路径可能会有变化，会有微调，但是总而言之，我们不把困惑驾驭在困惑上，而把困惑驾驭在做事上。而做事的中间一定会认识新的人，认识新的资源，认识新的方法，在这个过程中你可能就没有你想的那么难了，一步一步向目标去努力。就感觉可能很多人他只是暂时的沉浸在悲观情绪，就没有采取行动，但是其实还是应该动起来，只有动起来才能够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才不会一直悲观。就是论悲观你们谁也悲不过我，我是极致悲观又无比积极的人，因为我很悲观，我什么东西想的都是最差的，所以我才无比的积极，觉得自己何德何能，我就是把什么事儿都想到它最坏的结果。就是我不会预期一个非常乐观的东西，但是我做事的时候不会把它想到说，哟，这事儿成功率95%做，然后70%no，不会，我觉得这事儿有51%我就愿意去做。这个事情只要有51%，就稍微偏离那一半一半，我马上就会去做了。因为我知道我是一个特别喜欢想的人，如果想的话，我能想到天荒地老去。可能很多人就是想的太多，做的太少，才会一直。所以治自己嘛，这时候你不想了，你51%过去了，你开始做事儿了，然后你马上就忘了，然后你想的就是做事儿中间那个关关难过，想这关怎么办啊？找谁呀，哎呀，这个在家里搓半天手，然后好不容易出去找，再找这个人把这关过了，过了以后什么，那你还想你当时那个悲观不悲观的情绪吗？所以治愈悲观焦虑就是干，就是一个字，干。对，真是做事情，而不要焦虑说我永远做不成这个事情，或者怎么做这个事情，要在做上面，就和赚大钱也一样，那个焦点不在大钱，在赚、哦、朋友们。其实今天跟钱老师聊天，我自己的焦虑感也缓解了很多。就我觉得从你身上感受到一种就非常积极实干的那种力量，就你好像没有去思考很多做这个会怎么样，不做会怎么样啊，我焦虑又怎么样，好，你只是鼓励我们去做，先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去做。然后如果说让我送给大家一个最值得做的，我就觉得要爱自己。现在的年轻人其实爱自己不足够，因为我们虽然喊着要自我，
但其实我们还是深深的被这种社会标签所束缚 的。我们的自我是有愧疚感和罪感的，就是有自我会愧疚，会耳边想起那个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跟说人不能太自我，活得太自我叫自私。其实呢，我们也没有充分的真实的去考虑过自己的需求，自己的喜好，没有真真正正的爱过自己。因为人没有真真正正的爱过自己，所以说我们一听到别人让我们去利他，去想在这个社会里边呈现价值的时候，会感到很委屈。所以说因为没有好好爱自己，所以很焦虑，也没有愿意去好好爱这个世界。而因为没有好好的利他和爱世界，所以自我不完整，活得很空心，没有意义感。这两个之间是相互去吞噬的。有第一步做的话，还不是说去努力吧，去好好上学，好好读书，不是的。我们要好好的看见自己，去爱自己。你越爱自己，人都是这样，你越爱自己，自己活明白了，然后你那个爱就像蜜糖一样，就会渗出来，就会溢到别人身上，就会充满生命力，就会充满生命力，然后充满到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就越来越好。所以说我们每个人都要好好爱自己。所以就是解决焦虑迷茫呢，先实干，先好好爱自己，先考虑清楚自己的需求是什么，先做，然后少想一点，多做一点，然后说不定你的焦虑就会少一点。好，那谢谢今天钱老师跟我们分享。谢谢小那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拜拜。